北京时间11月18日 ,CBA 常规赛继续进行，山西男篮坐镇主场，迎来了广东男篮的挑战。比赛开始之后，两队在进攻端打得非常焦着。不过随着比赛的深入，广东男篮掌控了场上的局势。最终经过四节的比赛，广东男篮在客场以94-77大胜山西男篮，豪取13连胜。首节比赛开始之后，广东率先拿下两分，9分44秒赵睿技术犯规，亚当斯连把带头拿下三分，9分21秒易建联三分打进，8分50秒亚当斯三分打进，回过来易建联三分打进，6分40秒任俊飞篮下打进，两队比分打成12-7，6分23秒任俊飞打进2+1，回过来亚当斯三分打进，赵睿两分还以颜色，任俊威篮下也进，5分15秒德莱尼三分命中，4分53秒亚当斯三分再中，3分23秒易建联中距离命中两分，2分56秒穆罕穆德篮下暴扣成功，帮助山西完成反超，2分02秒穆罕穆德二罚一中，1分53秒周彤三分出手打进，任俊梅二罚全中，周鹏篮下也进，王洪强距离两分也进，随着维姆斯压哨打进，两队比分打成27-25，广东暂时领先两分。次节开始之后，德莱尼三分命中，周鹏中距离也进，赵睿篮下也进，一举打平比赛。暂停回来之后，周鹏三分再进，亚当斯两分打进，8分36秒穆罕默的技术犯规，赵睿篮下勾手命中，帮助广东把领先的优势扩大到了11分。威姆斯篮下也进，两队比分打成40-29。暂停回来之后，穆罕默德两分打进，易建联三分还以颜色，5分53秒任俊飞篮下也进，帮助广东把领先的优势扩大到了15分。5分20秒德莱尼两分再进，易建联空接帮助广东把领先的优势扩大到了20分。随后两队的比分一直维持在20分左右。随着李靖宇三分命中，两队比分打成57-37。广东领先20分。第三节开始之后，可扎把违体犯规，易建联二罚一中，德莱尼三分打进，帮广东把领先的优势扩大到了24分。10分21秒。任俊威篮下打进，葛昭保中距离两分一进，赵睿二罚全中，9分16秒易建联二罚全中，8分08秒任俊威打进2+1，回过来周鹏篮下也进，易建联篮下再进，两队比分打成68-43，6分26秒曾凡玉篮下也进，帮助广东把领先的优势扩大到了27分。暂停回来之后，穆罕默德连得5分，德莱尼两分也进，3分42秒曾凡日篮下再进，两队比分打成74-48。随后两队的比分一直维持在25分左右，随着穆罕默德二罚全中，两队比分打成82-58，广东领先24分。第四节开始之后，任俊威篮下两分打进，亚当斯三分打进，9分09秒周鹏篮下打进，帮助广东取得了27分的领先。自此广东开始逐渐换下主力，换上轮换阵容，最终经过四节的比赛，广东男篮在客场以94-77大胜山西男篮，豪取13连胜。数据统计，山西方面，亚当斯4分5篮板，任俊威3分11篮板，穆罕默德4分4篮板。广东方面，易建联22分6篮板，德莱尼17分7篮板5助攻，周鹏16分4篮板，任俊飞12分5篮板3助攻，威姆斯11分9篮板5助攻。